侧着睡可以缓解打鼾。侧着躺会减轻呼吸道的堵塞，有一些人是轻微的，你如果能保持侧卧位，你进一步减轻了这种损害。有很多睡眠会在有时候夜里边老折腾，那当然有的人就是戒酒，这些特别重要，还有减肥。这个如果体重降了，肯定会能打呼噜、呼吸暂停减轻。但最根本的一个治疗，我觉得是第一个，大家要认识到打呼噜是病，动了能要命。第二个呢，有正规的医院去评估，根据大夫的指导进行治愈不治。